好，我是妙招妹。秋季转凉，很容易引起感冒咳嗽，不光是小孩，大人也让人难受。今天妙招妹就教大家一个小偏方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3瓣大蒜和3块冰糖。我们先把大蒜的表皮剥掉，剥完了，我们用刀把大蒜拍碎。好了，我们让大蒜静置15分钟，这样可以使大蒜中的蒜氨酸与蒜酶在空气中充分结合，产生大蒜素。而大蒜素呢，具有很强的消灭病毒和杀菌的能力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一个小碗，将冰糖和大蒜在一起放进去，然后倒上适量的清水。现在我们就可以下锅蒸了。这里妙招妹提醒大家，我们要在碗上扣一个盘子，防止锅盖上的水滴进碗里。然后等大火烧开，改用小火蒸10到15分钟，大蒜水发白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等碗里的水温合适。大蒜不用吃，1天1到2次，喝了马上就不咳嗽了。效果立竿见影，而且这个方法每次都管用哦。现煮现喝，效果杠杠的。中医认为大蒜性湿，入肺经，有止咳、杀菌、驱虫等功能，可预防流行性感冒、流行性脑脊髓膜炎。而冰糖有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大蒜加冰糖会增强止咳效果。好了，这个大蒜煮水治疗感冒咳嗽的小偏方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抽时间多刷刷妙招妹的视频，长知识它不香吗？关注我，每天为你的生活排忧解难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